记者吴俊峰台南报道，本报日前公布的台南市长选举民调，立委王定宇今就结果平息，从领先幅度，民进党黄伟哲的当选已无悬念，这届最大的卖点反而是第二名的 PK 战。若网路爆红的窥基福来爹林一峰赢了出身政治世家的 APO 高思博，对国民党才真的晴天霹雳。不仅是本报8月17日公布的结果，连同之前电子平面媒体的民调，黄伟哲的支持度都在40%以上，大幅领先居次的高思博。而林一峰虽然暂居第三，却有逐步逼近趋势。根据本报调查结果，高思博支持度 11.6%， 冲第三的林一峰则是 9.7%， 距离不大。王定宇更认为这在误差范围之内，两人现阶段的实力相当。王定宇表示，从各家民调结果来看，黄伟哲应能顺利当选，承接荣耀台南的重担，乡亲的虔诚，希望他珍惜努力做好各项重大建设，继续带动地方发展。而这场选举榜首没有意外，反倒是谁能争到第二更令人关注。高思博家族在政界曾经呼风唤雨，他自己的学历也不错，如果被异军突起的林一峰撂倒，恐会比输给民进党更难堪。